大家好，我是赵涵营养师。有很多姐妹们都跟我说，她中午是带便当的。那有没有是一些可以简单轻松的料理，可以让我们带便当又可以轻松瘦呢？今天呢，帮大家设计了一套很棒的一个蛋皮寿司料理。其中呢，我们的白饭呢换成是现在很热门的花椰菜米。那用花椰菜取代白饭呢，你其实就有满满的丰富的膳食纤维，也减少这个碳水化合物的量。另外呢，我们加了一些鲔鱼，鲔鱼呢有丰富的 Omega-3，可以帮助你吃好油、带坏油，也可以补充你的好脑力。那另外蔬菜的部分，你可以选用你喜欢的蔬菜。我们今天用的是红萝卜、小黄瓜。当然啦，如果你想要用一些其他的蔬菜也是可以的哦。那建议大家就是在卷的时候，你一定要把它捏紧。那你明天中午的时候带便当，也可以是很漂亮又可以拍照打卡的一餐，然后可以让你很瘦哦。如果你喜欢我们今天的料理呢，欢迎大家按赞分享哦。如果你有任何的问题，也欢迎留言，我们会来回答你的哦。